OK 了，好，今天呢，我们详细的讲关于这个圣灵重生的一个下沉环节啊，如何更多的凭据判断一个人圣灵重生啊，这也是我们在这个道路上可以更好的，就是说在教会聚集呀，然后分辨自己呀，分辨他人啊，他都会帮助啊，是很大的一个帮助，因为你如果连这一点都不清晰的话。因为我们基督教啊，基督教的根基成为基督徒，对吧？你基督徒，如果我们连圣灵重生都没有的话，那么就根本连这个信仰这个边儿我们都触及不到。所以我们今天主要是把这个圣灵重生这件事情啊，再详细的讲解一下啊，再讲一下。我们还是以问答式，一边问答一边来往前前进，就是说。你们认为，还是说你们认为啊？就是说，怎么判断一个人是否圣灵重生啊？就是看他是否爱神超过一切，撇下一切跟随主，然后跟神同走十字架的道路。这一切都必须得建立在他准确无误的福音信仰根基上。嗯哼。然后达到那个信心、嗯。对，今天我们先不谈福音信仰板块，为什么？因为福音信仰在做板块啊。我们今天先做个假设，你在福音信仰上已经正确，你听的福音就是耶稣基督所传的福音。我们先做个假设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如果你的福音信仰是错误的话，如果你的信仰就是说你们的信息，如果你的信息如果都出错的话，你的信心就是你的信心大不大都无所谓，知道，对不对？这个一定要明白，对，我们圣灵重生确实是通过这两个点，一个是福音信仰的信息准确度、准确性，然后再就是信心，这两个点，是这两个点组合起来的圣灵重生，知道吧？对吧？所以说信息如果是错误的话，那信心大小都无所谓，这一点一定要清楚，是吧？对，是的，是吧？对，福音信仰，对吧？你这个错的话，你连想都不用想这个下一步，所以说我们今天呢先做个假设，就是说我们的信息先正确啊，就是耶稣的种子撒种的时候，你的种子啊是个好种子，不是个那种败子啊，你是听了神的道，你确实听了神的道。我们今天先不讨论，因为太多了内容，我们先讨论圣灵重生。如果你这个人如果信息正确的情况下，我们先今天下沉到这种信心这个板块。信心，当然，如果我们判断一个人是否是能重生，信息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。这个信息啊，今天虽然不讨论，但是我们自己要知道，对吧？自己要知道。你比如说，我怎么知道何尔丁是否是能重生？我会把我的思路，可能我第一步，因为我今天如果不知道他的信心如何的话，我第一步该干什么事，我跟他聊信仰。能明白吗？对，如果我没法，我也不认识他，对不对？我在不认识前提情况下，我只能跟你聊信仰，跟你聊一些这个福音信仰的信息里面的内容，我看看你的理解度啊、准确度啊，是否有偏离啊，对不对？你这一块你就出错了，那么和，对吧？我就举一个例子，最简单，像信息错误、圣灵终止论的问题。你都不相信圣灵存在了，你再给我谈你的信心多大，你再给我谈你多虔诚，那么对吧？你不说撒都该也是一样的吗？你想撒都该教派也是一样的吗？撒都该教派不相信复活，对不对？也不相信神迹，也不相信天使，他再虔诚，他再遵循摩西律法，他再怎么如何又有什么意义呢？能明白吧？你信息错了，我都没有必要跟你谈什么。所以说，你能判断一个人是否是能重生，你可以通过这个福音信仰这样的一个内容上去判断对方。内容错误，你不用谈什么，你谈也白谈，对吧？这样是不是又就是你的凭据一，对，我们就放，也可以放在这里。你的凭据一肯定是一个关于这个信息上的。一个人，你可以看一个人如何，先看他的信息。看它的这个内容，福音信仰内容，啊，好，我们再往下走，就是说信息。然后我们今天主要是谈关于这个信心，它的外显，还有什么，它的果子是什么？就是一个人圣灵重生，
它的果子又是什么东西？通过这几个方面，信息、信心和果子，对不对？啊，我们如果信息的信息这个如果准确的话，我们就要看它的第二个点，看这个人的第二点啊，看一个人的第一点信息，第二点是他的这个信心，第三点是看果子啊，第三点我们就看到果子，分别包括什么东西啊？好，我们看一个人的信心，你。那么我怎么知道你是不阴性充溢，对吧？那么在这里可以阴性充溢了嘛，对不对？是吧？因为这个信息是另外一板块，信心是关系到阴性充溢的板块，是吧？这个是阴性充溢啊，这是阴性充溢。我怎么知道你是不阴性充溢啊？对吧？我怎么知道你是不阴性充溢？所以在这里的话，很多的人有不同的想法，很多的人有不同的定义，对吧？当然你有不同的定义，你有 A 定义、B 定义、C 定义和 D 定义，对不对？比如说 A 定义，我相信天上有一位神，名字叫耶稣，我也阴性充溢。我相信以色列历史都是真实的，我阴性充溢啊！我相信我做文明人，我阴性充溢，对吧？每一个人、每个教派、每一个教派、每一个人，他都有不同的想法，我们都有不同想法，又出现问题了。那么哪一个谁的想法是阴性充溢的标准呢？又会出现个问题，对不对？符合耶稣标准的，是不是？嗯，他故意的，对吗？所以看没看到信心？本来是我们谈信心的时候，又出现了 A B C D 的选项，又出现很多很多选项出来了，每个人定义不一样。那么在这个时候，他们都说：“哎，你遇到这样的人说，他们都说自己也阴性成义了，他们都会说自己是能重生了，对不对？嗯、是不是？因为按照他们自己的定义，你知道吗？因为他们是自义嘛，自义什么叫自义？就是自己定义自己，嗯，是否阴性成义，嗯，对不对？那么这个情况下客观吗？这个是客观吗？”你自意，这是客观吗？对吧？这主观，对吧？这主观，你主观想法，对不对？对，你主观想法。所以说，如果我跟你合伙定谈论怎么样生活重生的话，我第一步跟他谈信仰，对不对？第二步谈什么？第二步我就是跟他谈论什么阴性充溢啊？你怎么阴性充溢了？你怎么样阴性充溢了？我想听听你的见证，我想听听你这个阴性充溢这条道路上。怎么做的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有你的定义，对不对？对吧？但是呢，你分享完了不代表我就认可你的阴性充溢的标准，能明白吗？你分享完了，我只是想听一听你到底有没有阴性充溢，对不对？我只是想听一听，但不代表我就认可你。所以说我就要看我通过合伙弟兄分享的阴性充溢，他比如说他说我相信天上有一位神，名叫耶稣，我相信以色列的历史都是真实的，我相信这个事都真实的啊，我就知道了，我就知道你是否阴，我就知道你这个受人重生的问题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嗯，是吧？对不对？嗯，你说完这句话，我就基本上就判断出来了，因为你是用主观来定义自己，那么客观是什么样啊？什么叫客观呀？什么叫客观呀？就是谁定义才最客观？对。我们说主耶稣基督标准没标准，对吧？如果没有标准的话，如果主耶稣基督不说话的话，那么就没有标准。如果真的就是说，如果主耶稣基督没有过来传福音的话，那么我们就没有标准。没有标准的话，我也不可能分辨任何人，对吧？我也不可能评价任何人，对吧？如果没有标准前提下，只有说神主耶稣基督没有说任何话，就说啊，你信这个事儿就行，那可以，你随便信。对吧？没有标准的时候，我们谁都不知道。是，但是就是因为这有个 but 这里，这有个但是这里，但是什么？但是主耶稣基督说话了，对吧？主耶稣基督说话了，我们就有量化标准了，嗯，对吧？就一把尺子可以量你了，对不对？嗯，对。所以说，你把主耶稣基督所说的阴性充溢的每一句话都放在一起的时候，就是主耶稣基督的标准，对不对？对，是不是？嗯啊。你就在这儿，你说对不对？对，是不是？是吧？和二弟，对吧？嗯。所以说这个标准是最客观的，因为你也不用去想，你也不用去胡思乱想，对吧？对。对吧？主耶稣基督既然说话了，我们为什么还要胡思乱想？是不是？嗯。是不是，各位？
嗯，对吧？我们就不需要胡思乱想。所以说，我们只要把四福音，马太福音、马可、路加、约翰福音这四部福音，你把耶稣所说的因信称义的每一句话都拿出来，每一句话都客观拿出来。你不能说我十句话里面我对吧？我就拿一句，那你拿这一句什么意思？对不对？对，你还不如一句别拿了，对吧？你要拿，你要全拿出来，你要看耶稣所说的话，对不对？对，是吧？这个应该是一个非常客观的，包括耶稣所说的每一句话，对吧？你要爱我，对吧？胜过于你的家人，对吧？你的事业、你的家庭，等等等等，对吧？嗯，对吧？你要为我就为耶稣的缘故，对不对？你要为耶稣来撇下一切来跟随他，对吧？这都是耶稣所说的原话，还要受到迫害，还要背起他的十字架，对不对？这都是耶稣说话。你还说你要在受到迫害当中呢，你还不能放弃信仰，你还要持久忍耐，你还要得胜，对不对？这都是主耶稣基督所说的话。他这些话呢，也是什么？也是与我们立约条件，立约。所以说我以前也说过，新约和旧约什么叫约？因为很多时候我们把约，我们以为旧约是个历史，新约是个历史，它其实不是个历史。约是什么？约是神与人之间所建立的关系，对吧？立约其实就合同，对，立约就合同。那么旧约它多少事了？那么亚伯拉罕跟耶和华神建立关系的时候，也叫旧约，也叫立约，对不对？是吧？行割礼嘛，对不对？对。摩西来之后呢，又开始有摩西律法、诫命、律法、典章、献祭、节气，对不对？对。它也是立约。所以说，我们知道明白啊，原来神是否在基督里面，是否在耶和华神里面，我们是要跟他立约的，嗯，对吧？对。这个没有问题吧？所以说，主耶稣基督来了，是来跟我们是立新约的。他立新约的新约呢，就跟合同是一样的。对，这个合同呢，甲方如果是神的话，我们是乙方；我们如果是乙方的话，甲方提出合同条件，不是说我们自己写合同。那这个合同是你写的话，你比如说韦定勇写了合同，那么我是信你呢，还信耶稣呢？你想不想我这个问题？是不是这么回事？对。如果如果韦定勇写出一份合同，怎么样因信称义，怎么样圣灵重生，那我是信你的，我信耶稣，肯定信耶稣，对吧？如现在的问题，你发现没有？这个基督教各大教派，还有这个包括一些传道人啊、牧师啊，他们所写的东西，所跟你讲的条件，是他们自己的标准呢？是他们是自己写的合同？比如说韦宏姊妹来了，哎，我写份合同，给你看，认不认可？天上一杯神，名叫耶稣，认不认可？认可，那签上你的名，你圣灵重生了，对吧？那么你写的合同，我能神认可吗？对吧？所以说，现在我觉得今天他们出不来，不明白这个事儿，他不明白，他们连这个谁写的合同都不明白，谁写的合同都没搞清楚。所以说，他们签的合同都签错人了。嗯，他怎么圣灵重生？怎么因信称义呢？你把合同人写的合同能好用吗？他不好用，对不对？他也不能承诺你什么，他能承诺你什么，对不对？他也没法主观什么，他自己写的合同，他还说，哦呦，韦浩啊，你以后肯定圣灵重生，你以后信天父啊，那就这个事儿也是他说了，对不对？他自己写的合同，然后再承诺你怎么样，他怎么可能承诺你呢？那么这因为他本身就不是主耶稣基督说的事儿，对，你现在看出来了吧？为什么保罗这么说？有另一个耶稣，另一个福音就这么来了，就是说白了，另一个合同来了。对，不是主耶稣基督给你签的合同，而是另外一个人给你来签合同了，对吧？你签了合同，你也白签啊！你进入那个教，你进入那个教会里面聚会吧，其实也不是为主耶稣基督所去聚会的，其实是为谁去聚会？去那个人聚会，因为你跟那个人签了合同，你跟主耶稣基督没签合同，是，所以说你能把这个思路搞清楚了，我一个人这个思路清晰的话，肯定能走出来。他就不会被这个教派所欺骗，对不对？因为很多人，因为每个教派其实都拿着拿着什么，像公文包一样，他们都自己贴了公文包啊，自己写了合同。每个教派来了，哎，没有，来，签合同，对吧？你签合同，那么是不是这样？拿自己的公文包来说服你进入他的里面，对不对？每个教派还都不一样，一心同意还都不一样，关键是都不一样，都说法都不一样。你今天听这个教派的想法。每天教那个另外一个教派也说另外一套想法，对吧？那么你听谁的呀？这么多合同，是不是合同你签过？
你钱让谁说算？所以说这一点我希望就是说很多很多人就看看明白看清楚，这个其实就是一个骗子的骗局手段，骗局的手段，对吧？就好像卖烤鸭一样，对吧？那么有人打着伪定向的旗号去跟人签合同，伪定向一说，哎，嗯，就那个老板打电话说，哎，你怎么还不送100个烤鸭来？那伪定向说，我从来没给你签合同啊，哎，你没签啊？怎么说有人给我签了？你怎么说？对不对？对吧？你认吗？你也不认这事儿，你会认吗？如果别人给你到一个酒店里面，跟他签了个合同，要100只烤鸭，那么你去还是不去啊？你去还是不去？别人去了，给你是说打着你的旗号，对不对？你去不去？对吧？就好像伪装姊妹，那么你别人给你签个大单子，要一千件衣服，你发不发？那别人去了吗？我说我是某公司的加盟商，来，我这是我的合同，哎，对吧？这是我的合同，来给我发一千件衣服，然后那个订衣服的人呢，给你打电话，说让你发货，你发不发？这不就一样道理吗？对吧？你不会发货了，对不对？你肯定不发，因为这不是你签的合同，是那么主耶稣基督也是一样嘛？那么你要上天国，你要进入他的里面，对不对？对，你要进入新天新地，你不跟主耶稣基督签合同，然后另外一个人拿了自己的合同，打了天国的旗号，打了耶稣的旗号，你签了也白签，对不对？签你最后你说我付钱了啊，我你比如说那就那个，比如说那酒店吧啊，那就那酒店我付了5万块钱，那不一定要你发不发货呀？那么你发烤鸭吗？啊，他说再付钱了，再付了5万，你发不发？肯定不发。那你肯定不发，对不对？那伪装姊妹你也是一样嘛。他付钱跟你那么，他付不付钱跟你什么关系？对。你因为什么？因为那笔钱没有打到你的账户里面的，嗯，就是不简单么回事嘛，对不对？对。那么你付出了努力，你付出了一切，你没有为主耶稣基督付出努力。对吧？为什么耶稣说不是喊主啊主啊去往天国，而是遵他旨意的人？那不都一样道理吗？对不对？很多人说我做这服事那服事，我做传道，我做传福音了，我做牧师，啊，行神迹，各种各样的异能了。那你谁让你干？你给谁干呀？对吧？其实这些点呢，其实它是都是连贯性的东西。你到底为谁干这个事儿？你是为一个人去干这个事呢，还是为主耶稣基督干这个事儿？对不对？你要找对了这个样的对象。这个对象是非常非常重要的，对象就是里面的定义，耶稣基督所说的定义，对吧？对，是不是？因为你们比如说你们今天听我讲到，也不是跟我以利亚签合同，因为我只要什么，我只要把主耶稣基督这份原文不动的合同，只要没改变的情况下给你们拿出来了，那么什么，这就是主耶稣基督的合同。对，只要他不改变，对不对？因为神，因为我们现在不是说能主耶稣基督，现在一个问题是什么？因为主耶稣基督没有坐在这里跟我们签合同，对吧？他肯定会找什么代言人，里头有代言人，所以代言人呢，肯定他拿了他的合同来跟你们签约，对，对不对？就是他就是个逻辑，他不是说随便的一个合同，而是说是他的合同，对。所以说你也不是说这个也不是跟随人，对不对？对，是的。跟不跟随人是取决于什么定义？在这里学 A B C D， 你们怎么去定义这个事儿的？只要这个定义是准确无误的，是主耶稣基督合同，那么这个就是他代言人该做的事情。所以说，各大教派就用话术，他们的话术是什么？哎，你们高举人。其实这为什么说是是一种话术？他们说的高举人说，哦，行 ，A 说你们高举了 B， 高举了 C， 他的意思是什么？你们别去 A B 别去 B C D， 而去我 A。他所以说他们说不高举人，他其实是个话术，为了让你信他那一套，对吧？他说也是名人，所以说如果不想通的话，乍一眼一看就觉得，哎，说挺有道理啊，不要高举人。其实在隐藏自己说，你要高举我，对吧？你要把我高举起来，你高举别人干嘛？对，那跟可拉一党是一样的，可拉一党说什么？为什么摩西能做个领袖？我们个个都是家领袖，对不对？说了，对吧？他们说了一套说不要高举摩西，但是同时呢，背后是什么？那可拉一党上去，他们就是一样回事嘛。所以话术终究是话术，话术终究是话术。所以说，所以说我们刚才说的福音信仰上，这个板块比较大，所以我今天我们就不做很多详细讲解。然后你要知道，信息错了，你连想都不用想。然后再就是信心，就是因信称义的环节。阴性称义如果不跟主耶稣基督的阴性称义是一样的，你问我圣不圣人重生，那么我只要说，那么耶稣怎么说，那么这个事儿
你的心，你的心有没有做到，对吧？你自己有没有做到，你不知道吗？对对，就这个是非常客观的嘛，你自己去衡量自己嘛，对吧？对照耶稣的，对吧？这不是对吧？非常客观吗？对吧？自己对照自己，是不是这样？对对吧？好，这个是信息和信心两个板块说完了。第三个点是什么？如果你还不太确定的话，那就看果子。果子呢是跟时间上挂钩的，果子呢是跟时间挂钩的。果子是什么样的？果子就是说，如果神的灵啊，如果神的灵进入一个人的身体里面，就是圣灵重生嘛，对不对？就这个人里面有神的灵，这个人身体里面如果是有神的灵的话，他会确实会有这种果子的这种外形啊，比如说价值观，他的价值观的改变，他的价值观的一种改变。因为他肯定，因为神的灵是让他干什么？让他不爱世界。对，他的思，他的思维逻辑，他的导向，他是想向往着什么？向往着天国，为神的国而活的。价值观的改变，嗯，对，这是个价值观的改变。因为这是神，他毕竟是圣灵。如果圣灵都让你爱世界的话，那个就不是圣灵嘛，对吧？就因为有一些经文这样记载的，如果他们是说。使徒约翰说，他们是说地上的事情、世界上的事情嘛？因为他们的灵是荒谬的灵，对吧？嗯，荒谬的灵，因为你爱世界，天父的心，你就不在天父里面嘛？对，爱天父的心就没有了，对不对？就是说，这两个是质量是必然的，对吧？因为你如果连这个价值观改变不了的话，那不可能了。所以说，你首先有个果子的外显，就是你的价值观上改变，嗯、就是说你会很偏向于什么？偏向追求神的国度，偏向于神的旨意，很爱什么？第二个价值观就是，第二个就是说很喜欢什么？遵行神的旨意，想了解，渴慕，对不对？神的旨意啊，对吧？想遵行神的旨意。遵循神的旨意，啊，第一个价值观，第二神旨意，第三个是什么？圣灵的光照。光照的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你能看懂一些以前你看不到的东西。然后不是说这是超自然什么意思？就是说，对于神的话语，光照，圣光照是针对于神的话语上的。你能看听懂明白了，你开始能注意到，能看到你以前。看不到的哪点，对吧？包括神的心意，比如说神的心意都看到了。以前你觉得反正你也无所谓啊，对，看故事也就看了，看圣灵故事也就故事，对不对？但圣灵光照的时候呢，你对于神的话语就下神度，你开始参透一些事情了。因为圣灵的人可以参透万事嘛，你开始参透一些事情了，你开始能看穿这个世界，看穿这个世界一个层面。再看一个神家里面，就说这两个世界就看得比较清晰了。读神的话语也会什么像活水江泉了，就感觉到这个神的话语什么有生命力了，跟以前看圣经丝丝斑斑的没有活力，好像看经书一样，对吧？好像搞到宗教，对吧？那没什么意思，看了也就看了，没什么意思。但是现在你发现什么？哎，我必须要读圣经啊！一读圣经，有亮光，有点开，有活水，不断的添加你的信心，添加你的力量，它不断的来源不断。这个是一般人是无法解释的事情。它跟你被动学习，上教堂里边啊听一听，跟你主动跟渴慕寻求，这个是不一样的事情，这个是不一样的事情啊。所以这些都属于果子的外显，这些都属于外显，对吧？这是都属于你后面就外显。第四点是什么？爱祷告，爱赞美，爱祷告和赞美啊，就赞美是吧？开始喜欢赞美是祷告。祷告，开始玩祷告赞美神，祷告赞美，就是说你特别喜欢，你会愿意祷告，你愿意赞美，跟这种跟以前那种宗教啊、礼仪啊，它是不一样，而是说从神的内心，对吧？发出来那种感动，对
也发出那种感动，啊，所以说你跟以前是不一样的，那是不一样的状态。好，这是第四点，这是第四点。好，第五点的外显是什么？我们就该说了，与带有能力上的，带有能力上恩赐上的一些东西，能力恩赐。能力和恩赐上方面，因为这个方对于这个能力和恩赐呢，它有就有两种情况。第一种是很明显的，对吧？你要知道恩赐里面有很明显的恩赐，也有不明显的恩赐，但不是说不代表说不明显的恩赐它不是一种恩赐，而是说它不能通过直接展现的反自然规律展现了，不能这样解释，对吧？它这种恩赐的能力呢，它不是。有了，就是说有了恩赐能力呢，它是直接反自然规律，直接反，直接能看出来。你比如说先知性恩赐，对吧？先知性恩赐的话，它可以跟神说话，为谁能跟神说话呀？对不对？那么这已经违反了这种自然性，因为大家都没听过跟神说话嘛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这样的恩赐是比较外显的，对吧？还有什么恩赐比较外显？比如说赶鬼的不是恩赐，我都忘记了。然后呢，再就是什么医治性恩赐？医治恩赐呢，它会什么？它会看见，从入眼能看见，不是入眼，是灵眼，能看见，对，看见什么疾病，它真正能看见。然后呢，看见之后这有东西，你这一空腰这个肩膀很痛，然后通过祷告它就好了。这是带有医治恩赐，对吧？这个是比较外显比较大了。然后再就是超自然有形异能恩赐了。你比如说我让这个东西哎飞起来，飞起来。掉了啊！所以说这个就是比较外显的，这是比较外显的，比较能看清楚了。方言也是属于啊，但是对于什么？你比如说像对于这个使徒的几大经文啊，对吧？神的启示，对不对？那你说你有神的启示，你能证明，对不对？像启示啊，当老师啊，当牧师啊，讲道啊，传福音啊，对不对？管理呀、啊，那个这个还有帮助人啊，那这样的话，它不是属于那种。直接违反的，对吧？他是需要什么样？他的果子，他的外显是什么样？你只能说这样说：你做一个事儿，他做这个事儿的时候，才彰显出来他这种超自然性恩赐。他只有做事的时候，你像比如说所罗门有智慧恩赐，那我们在场所有们人都可以说我有智慧，都可以说，对不对？我们都可以说我们自己有智慧。但是所罗门他得到智慧的恩赐的时候，他做事就能体现出来。对，他的做事，他的做事就不一样，断案是吧？对吧？断案啊，各种各样的做事，管理国家啊，各种，他就不一样。所以说，这样的外显呢，他只能说嘛，在做事上，在做事情上，他才会有这样的外显。就看出你不一样来了，你到底有没有管理上的恩赐？管理啊，对吧？帮助人啊，传福音啊，对不对？啊，所以说在这个地方这个就是他的能力啊，这个就是他有得到这个恩赐的，这个就是他的能力，这个就是他的能力，对吧？好，我再说一个赶鬼是什么回事呢？就说好，如果我们就说这几点，刚才我们说先知也是很外显，对不对？当一个人的生命力，就是生，我要说另外一个话题了，是生命力，就是你的分数是很高的情况下，80分啊。到90分啊，像斯蒂凡啊、保罗他们，就是生命力，你的光是很强的时候，神的能力，比如说赶鬼，还有这个神迹伴随着你的话，他是因为你已经与神同在了，所以说，当你与神同在的人，肯定是你不用想，你肯定是圣灵重生了，因为他已经走过去了。就是与神同在的一个人，他是生命力强的时候，神迹伴随啊，神迹性伴随啊，比如斯蒂凡啊，祷告死人复活，还有腓力啊，瞬间移动啊，就是说，对吧？就圣灵充满，就说他们的生命力就很在很强的时候，他你像一个人分数很高，那我们会不会质疑保罗是有没有圣灵重生？就他不会，对吧？他就是这个逻辑，对吧？他以为他的这种凭据外显凭据已经超过了一个
一个已经超过了，就是说对普普通通的一个适能承受的标准，嗯，他已经超过去了。所以说你们所看到我为什么说外显比较多一些，是因为已经不是属于那种初期阶段，已经不属于那种新兵了。新兵，因为新兵难测，是因为他有些外显啊，有些东西他需要时间来去什么来去查看的东西。因为他的外显，他的外显都，除非你是先知对吧？我说嘛，除非你是有一些明显外在，那还是可以很好去判断的。但是没有的话，那么只能说通过时间来验证。然后还可以通过什么？就是在神家里面呢，我说了一二三这三点呢，就是说信心果子这三个，然后再加一个第四点。就是神家还有先知啊，这一块的话就你的凭据就比较多了。在神家里面含有神家的先知，对，还可以再验证你的身份。就是说有多个层面上的，如果你不确定的话还可以有多个层面上，有四个，最少有四个方面可以再来重新的衡量你一次。所以说一般情况下也不会让你走错，这个就是神家里面一般情况下不会让你走错了。你有没有生重生，你的这个生命阶段在哪个程度上，都会有一定把控的，也不会随便说什么事儿，因为我们不会随便承诺一个事儿，对不对？除非你外显，当然你外显凭据比较明显，生命力各种各样都很好的时候，对不对？我们才会说你怎么怎么样。但是一般情况下，如果你是初期也好，还是说我们不确定也好，我们先不说，我们随着时间证明，对，往后看一看。再往后观察，因为神家里面还有什么？还有先知，对不对？你比如说有两三个先知在一起的话，祷告呗，看呗，观察呗，对不对？神有启示，有说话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多方面把控的话，这个人就不会出现问题。这个思路清晰吗？清晰。所以说为什么说我们判断一个人是不是圣重生，是不是属基督了？所以说通过这四个方面，基本上就可以判断这个人是否属神的家。是不是神的家？你跑，发现发现神，你跑不了了。你是什么样阶段的，你是跑不了了，对不对？因为有神的话语，首先有神的话语作为标准，对不对？卡你一下，还有神的启示，还有神说话。所以说，一般情况下你也跑不了，你想跑你也跑不了，对不对？对啊，你偏对。哎，你说，哎，这个很有意思。钦差有四大凭据，怎么验证钦差了？嗯，信徒也有他的凭据。对，也今天我们总结出来也有四大凭据。对，信徒的地方，福音信仰、基础信息你要对吧？嗯、信心你要好吗？果子有一定的外显，这个知识都有了，对不对？嗯、然后还有神家先知，再做一个这个确认，对吧？所以说，这个判断这个准确度也是很高的。你们觉得这个准确度可以吗？嗯，可以，这些全面，每个点都能够很清晰，他们什么样的阶段，属于什么样的果子，都能很清晰的看到。对啊，所以说信徒适能重生也有四大凭据了，感谢主。何二丁说一句话，四大凭据，今天又多了个四大凭据，信徒有信徒的四大凭据。因为我昨天我说一件事情，就是说，你比如说今天吧，就是说今天的事儿，你说你是牧师，我怎么知道你是不是牧师？就又回到这个话题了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你怎么不是牧师？你说你生重生了，你怎么知道你生重生了？是不是那么回事？对吧？今天我所以说今天很多的教会教派呀，生重生，你怎么去判断？你说你有这个职分，当牧师了，当老师了，当传福音了，你怎么知道了？对不对？那么你对吧？你怎么知道你是呢？就根本没你就没法去验证，只是说你说你自己是，就跟圣灵重生一样。我说我圣灵重生就圣灵重生了，我说我是牧师我是牧师，这个也没有什么任何依据，其实没有什么任何依据了。只是说你还是建立的，因为以前我昨天反复分享嘛，我案例牧师就那些部首，其实啊，他都属于人为的，他都是都不说虚话，而说。都是人为的一些标准和考核，都是人为标准考核。圣学院你读不读啊？对吧？你服侍多少年啊？会众大们举手投票，对吧？最后，十个牧师来考核你，对
大便两个小时大便，问你问题各种啊，对，是不是？那这也是什么？其实说白了说，你没有十家先知在场的话，那谁知道你干啥？对，是不是？对，没有十家先知，对不对？你经过了考核，我相信就是说一个人智商没有问题，好好的表现都可以的，都可以的。我觉得没怎么没有什么，装也没装出来。对不对？你说你这难。难，再不是说难不难，是吧？只要你热心，只要你的这个大发热心，只要你好好学习，对不对？好好辐射教会里边，对吧？需要帮助了，赶快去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不是这样吗？对吧？对。他对什么呀？对不对？所以说你没法证明什么东西。所以说以前走过的路，你再对比对比神家里面他的法则，怎么去判断他是不一样的，他是不一样的事情。所以一样道理嘛，对吧？验证一个钦差。验证一个使徒四大凭据，验证圣徒重生也可以四大凭据了，然后包括牧师啊，他们其实同理都是同理，同样道理，验证使徒和验证牧师，其实他们两个吧，虽然牧师的一些标准达不到，但是也需要神家先知来确认，他也不能自己案例了，对，谁知道你是不是？是需要神的代表来确认，对不对？没有神的代表，就是说。自己说死了也没用。好，我再延伸一步，就说今天很多教派来推翻我们这样的一个教导，还有什么？他们把那个凡物公用也拿过来了。凡物公用，那天我讲啊，就说我们要知道，教会起初他们那帮人聚集在几千信徒嘛，聚集在一起，对不对？然后他们采用了凡物公用。因为我们要知道，圣灵重生是什么？因信称义是个标准。圣灵重生是耶和华神的法则，但凡物公用呢这件事情，它不属于耶和华神圣灵重生的法则。对，我们要区分这一点，对吧？不是说我们凡物公用干什么？你圣灵重生，你凡物公用也没用，你凡物公用也没法证明你圣灵重生。很简单，你凡物公用了，我说你的信仰错误有什么用？能明白？你那推不了吗？对吧？如果他如果因为他们来击破我们的点，然后就你们说凡物公用了，就圣灵重生了啊，我们都没凡物公用，对吧？他拿这个点来推翻，其实他说白了，他拿这个点来推翻耶稣的说话，你知道吧？他要推翻耶稣的说话，所以说我们再推理回去，我们没有这么说过，对吧？你说凡物公用，那我们还说圣灵重生，那么你信息错了，你凡物公用也没用，对吧？对不对？你果子也没有，你啥东西都没有。谁知道，对不对？所以说凡物公用是什么？凡物公用只是说是当时那个环境下他们采取了教会的运行模式，对，管理模式也好，运作模式也好，因为大家们都觉得已经凑齐了三千人了嘛，对，三千人的话，大家们都一块儿是要为天国而奋斗，对吧？去传福音，对不对？那么他们很简单嘛，如果我们比如说我们四个人啊要奔跑天国了，我们可以商议嘛，对不对？商议什么？因为我们首先站在一个什么样的角度？我们站在一个是一心一意，对吧？因为他们看这个经文只看了什么凡物公用，但他们不去看一心一意，这个很重要，对不对？我们是一心一意走天国的人，就是说我们走天国里边什么意思？没有私心，对吧？什么叫没有私心？不是说我为了我而活了。对吧？我既然不是为了我而活的一个人，我是为了天国而活的人，是不是我先优先考虑神的家怎么做？是不是？对不对？这一心一意是重点，它不是凡物公用是重点。所以说你就发现了，你又发现了，也又回到价值观这个问题了。圣灵重生的人都看到，圣灵重生不是非圣灵重生人看不到，他看不见重点在哪里？他们是突出重点是大家们一心一意的聚集在一起。对不对？一心一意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点，对吧？所以在一心一意的情况下，他们在讨论说，哎，要不然这样的，对吧？在当时情况下还有什么情况？有贫穷的人，有富足人，对不对？有贫穷富足人，那么有的人他没地方住，他衣服穿没有。那么保罗他们开会，不是保罗了，我说错了，约翰、彼得他们开会，对不对？使徒们开会，对不对？他们选择了什么？大家们都有。可不可以？可以吗？对不对？那就说嘛，你们有你，耶稣也是这么教导的嘛。你有的多了，你要给那个没有了嘛，对吧？让没有的也有嘛，让有的人呢
均分一下，这正常。这个是不是大家们都也愿意这样事儿，对不 对, 对？不是说，因为大家们已经算什么一心一意了，嗯，已经不是三心二意了，嗯，对吧？就那个亚拉尼亚为什么被神所灭了，被基督所杀了？他是因为什么？他是三心二意，他是想干什么？他想哎，想看一看什么？你这个神家里边做事儿可能留一手，就什么意思？我进来了，看看你们做什么，我准备后路，万一你这个信仰不行，我就走了，对不对？你像神家里面这么多人都是一心一意的，耶和华军队在这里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那么神难道允许这样的人进来？瞎胡闹吗？他也不会允许的。所以说神就把他给击杀死了。他是因为这个原因被击杀了，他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因为他根本就没有，他根本就没有意识到，这个是神家的军队，这些人呢都是一心一意走天路了，不是三心二意人。你这样人来干什么？对不对？直接把他给击杀了。他是因为这样而死亡了。所以说我们又解决了啊，凡物公用，只是说。说在一定什么环境下，对吧？因为模式是可以很灵活了，对吧？这个时候我们才有这个模式，那个时候才有那个模式，对不对？同时呢，就是还有一件事我们需要思考了。它凡物公用这件事情也不是针对于所有人了。它为什么不把说所有人，对以色列所有人啊？不是的，而是它只针对于什么一心一意的人，只有一心一意的人才能享受到这个服务。对不对？你比如说，我们有十个亿，我们有十亿啊，十亿人民币，我们去好，我们十个亿，我们找一块地，我们在这个地方，做了一个起，我们的比如说起个名字，叫做耶和华军队的小区啊，耶和华军队小区，我们这个十亿元呢，属于这个小这个十亿块钱呢，属于公户，什么公户？就是说属于教会了，没有。这是比如说3000套房子，不属于私人财产，属于公户了。只要你属于耶和华军队，你一家人都可以住进来，直到你死去，可不可以？但是财产不能拿走。只要你属于耶和华军队，但是呢，同理，你没有生活重生，你不属于耶和华军队，你也没有资格去享用。对吧？人不傻，对不对？那都是闲没事了，对吧？对吧？这不是说随随便便的就给你了，他也不傻，而是说他都是给于教会里面所用的，他是这样的一个模式，你知道吧？所以说他们把所有的钱呢聚集在一起，使徒把钱聚集在一起干什么？其实就是产生一个公户的系统，大家们都有什么地方住？不是说有很多人说，哎，我发布公用了，怎么着？我们这儿没地方住了，我怎么办？我饿死了，对吧？心，他的心就不对，你知道吗？心就不对，你觉得呢？就是说心不对，能神让你饿死，对不对？闲没事就让你饿死了。上面强调都是私有化，对吧？是不是？那不会饿死，你们都有房子住吗？对不对？你都有饭吃吗？对不对？他们尽心尽力传福音，对吧？该怎么用怎么用，对不对？他不会这样的，所以说也不存在他们所说的那些东西，只是说他会影响到他们，但对于这个模式会影响到什么？它会制约一个人向世界去发展，这确实如此。你想成为财主啊，你想发大财呀、这个当然可能就不可能实现了嘛，对吧？因为你这样的话，大家们都是什么，都来做一件事情，肯定是制约了什么？你想在世界上成为财主这个事情，成为富二代呀，啊，成为以后有权有势的人啊，这个是很制约的。其实这个模式也是个制约了，对吧？那么你说了，好，你都说了，人活着有吃有喝就行，对吧？有住，对不对？有房子住，给你一套150平方的房子，对吧？然后什么吃住什么吃什么都他都有，那么你还要什么呀？对吧？对不对？你不想采取这样模式，你只能去在世界里面去继续为你的那个自己的人生去奔跑。只能对不对？因为他们已经把每一天，他们只能说嘛，每一天都在一起8小时，读经、祷告、赞美、传福音，然后彼此服侍，彼此去收割庄稼，所以福音信仰才这么兴旺。所以福音信仰这么兴旺，所以才走，所以今天有我们今天听福音。如果大家都像今天这样，都可以，像我们这样都这样想法，保罗也就传福音了。那保罗说什么呀？
保罗也去当他的官去了，是不是？那保罗为什么还要做破坏金钱棒？保罗他是加玛列的门徒，加玛列的这个旗下，然后又是罗马公民的身份，人家还当官，啊，人家还跑啥样？我信耶稣去了嘛，对不对？我信耶稣了，他穿挺好好的在待着，挺好好的发展他的事业去了，你说是不是？他就不需要了吗？他需要刷牙吗？在法利赛教派换一个相当的职位不错。对呀、啊，那么法利赛人家本来就有地位的，对不对？人家出来干什么呀？先不是干了，对不对？你说是不是？对吧？那人家那保罗可以继续发展，他为什么还要在夜晚上用绳把他放出来，这样就跑？他不需要了嘛？那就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因为知道天路历程的过程当中，因为他们都明白，这个是走天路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是要得到我就是神所赐给我们的冠冕，对吧？怎么去得到？我们为神做了什么？你天天搞你那一套，我也天天搞我的第一套，对不对？你天天为你而活，对吧？为你的生活而活，为你自己的那东西而活的话，那神要你干什么？其实这个都可以好好推理出来了，其实能看出来，对不对？一个人为天国而活，一个人为世界而活，你其实这些东西都能看出来。因为你如果一个人，什么叫贪婪？什么叫贪婪？贪婪就是你想得到，还要更多了，这是贪婪嘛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就是不知道，你本来有房子，一套房子住，你觉得我是不是需要两三套？你需要七八套、十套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你根本就不知足于现状，因为你的贪婪就是你的贪婪心就上来了。这个叫贪婪，贪婪就是说你已经过分，你已经超过了你本身所需要了，产生贪婪，贪婪。只能走世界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么神其实我们走天路，其实神不会让我们当乞丐，也不可能了。虽然我们圣经里面有拉撒路，我们经常有拉撒路的比喻，但是能出个拉撒路人呢，也很难，对吧？出拉撒路也很难，所以说这也是不现实的事情。所以说有住有吃有行，对，然后呢，合理的分配时间。把心思一点放到神的国度里面，对不对？你比如说荷尔弟兄，就很简单一个例子，对吧？荷尔弟兄再怎么样，现在有住，然后呢有双手，对不对？双手又可以去做送外卖，又可以挣钱，但是他的心在神的国度里面的话，他又可以去打仗，这个其实就很合理。他那么他还需要什么呢？他那么他要，当然他会，除非他就说我要更多，因为你要更多的话，你肯定你的时间和精力是，对，时间和精力是分配不过来了，所以说这一点呢，就是说能看清楚，看不清楚的话，你走不出来了，你害怕，对，害怕吓死了，你只能把吓死了，因为这个惧怕是来自于什么？来自于人的贪欲，你惧怕失去，因为你的目标是很前往，你比如说我今年我要得十万块钱，我害怕我失去不得十万了，就是说我今年我得个五万也不行，得个一万也不行。对不对？他没办法，因为他的目标是设在那里嘛，所以他惧怕，他惧怕什么呀？对吧？他不能，如果一个人都不会降低自己的生活质量的话，降低生活质量不是代表的幸福感，降低他的这个物质的质量的话，那么怎么办呢？对不对？对吧？任何跑到第一位，他都是偶像，对不对？出埃及的时候就很好的例子嘛，大家都以为。摩西代表他们发财致富了，却不知道出埃及之后，不是他们想象的，耶和华神预备道路也不是他们想象的，都不是他们想象的，我们是旷野之路，对不对？也看好像也没什么吃的，对不对？好像是什么也没什么吃的，好像也没什么喝的，好像是说，但是神，不是，对，神其实已经早给他们预备好了，马拿，当然只是他们可能说他们想吃个鱼。对吧？他可能对不对？他满足不了，他不晓得是黄瓜，对不对？可能对吧？可能沙漠里边种不到黄瓜，对不对？所以说，只是说神没法满足他们的私欲，你知道吧？但是神没有说不能达到他们的居住行，对不对？所以说神要满足的东西不是他们要满足的东西的时候，他们就开始叛变，对不对？对，对吧？所以说信仰道路，我们要明白我们到底想得到什么东西，我们的目的地到底是什么？如果都看不清楚的话，你走天路的话，你肯定是苦读埋怨，你根本带领不出来。我跟你讲，即使你现在，不明白的情况下，然后就是说，就那种逼迫的
自己进来了，也会灰溜溜走了，他受不了了，因为他的心思念不是说以神的心为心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其实走出来也会发现，也会发现我们这帮人干什么样，你们好日子不过，对不对？他也会走了，他不会，他忍耐不了了，这个也是装不出来了，是的。所以说为什么说时间圣灵重生的人通过时间来证明一些，走走，大家们走走天路就知道，能走走天路的时候呢，你又会走一批人，你装，你忍耐，不是心甘情愿，这是不一样的。你只是逼迫自己，哎呦了，不行了，对吧？那根本走不了多少，苦读埋怨，马上很快就会到，会计算自己的得失，对吧？确实如此，因为他本身没看清楚嘛，只是说也凑进来混个热闹，也凑进来，对吧？所以说很多很多方，所以说走天路时间越久，那么就这个人越看越清楚，对吧？你都被刷下去了，你还说圣灵重生谁信，对吧？没人信了，可拉一党都跟神，对吧？都跟摩西都对着干了，你说他们得救那谁信了，对吧？没人信了，你没人，这个就好像使徒犹大一样，三年之后我就把耶稣给卖了，那么你说他是不是使徒了？对，那是个对不对？所以说走走天路看一看，走走天路看一看，当他们达不到他们期待值的时候，因为你像比如说。使徒犹大也是很期待什么？期待一个财务部部长，财务部的部长，因为他本来是在耶稣这个队伍里面就管钱的嘛，所以他很期待以后，对吧？然后经文上还记载了，他有时候偷偷钱，所以对吧？所以说他很期待后面还有更大的一个更大的一个。当耶稣说不干的时候，还要为自己定十字架的时候，你看没有？他的心展露了，对吧？三年以来，这个钱也赚不到，然后你还要自己定十字架，对吧？那还不如把耶稣给卖了，赚点钱嘛，对吧？是不是？那么这不就是他的思维逻辑吗？走走天路就知道，走一走，对吧？跑出来之后，你才知道人心如何。走不有的时候呢，我们只是嘴上说一说，还不知道一个人的内心。所以说，有的时候呢，我们不要快的承诺一个人，观察，走走看看，一个月、两个月、一年都不要紧，对吧？比你。随意承诺一个人更好，你承诺上了他以为得着了，其实他没得着呢，对不对？所以说也不用着急承诺一个人，走走天路看一看，对吧？对吧？像那个提摩太，为什么保罗会有这么大信心确认他的身份？那个是因为提摩太的外显，他的果子太明显了，太明显了。那么你包，因为你根本没法遮住他的光嘛，对不对？那光太大的时候，你就知道。一看就是对对，一看，有的人呢就是不，对吧？有的人飘来飘去，摇摆不定了。你想想了，谁敢跟这样的人承诺什么，对不对？摇摆不定，谁知道这些啥了，对不对？哪一天就不见了，对啊。所以说，你看没有，圣灵重生，这个四大凭据，再加上再往后延迟一下，走一走天路，你会看得特别清晰。对吧？所以说你也不会，一般情况下你也不会判断失误，很难也很难判断失误。对吧？不知道今天讲的有没有，你们觉得清不清晰，或者说有没有需要提出问题了？你还有哪个点，想要问我了？很清晰。很清晰。对，他那个摩西，不是他们，神不降下玛拿吃，他们不是。少数的和多数的，它达到一个平衡，它这个也有一个一心一意的情况下，一个体现了三个公用的一个原则。嗯，是吧？马拿的是什么呀？它其实也是教导他们，第一个是不能贪，不能贪，因为他耶和华神说嘛，你们准备你们的碗都是根据你们食量来，能吃多少拿多少，不要多拿，也不要饿着，对，满足，他其实教导他们去满足，这个这里面是在有教导性的。对吧？你拿多吃多少拿，你就拿多少嘛。其实也是你都看过了嘛，就是神一直告诉我们，什么当知足嘛，要当知足，知足就是对吧？有吃有住，那么你还需要什么？你再需要的话，你非要去再多，那么你是为了追求多，那么你就贪嘛，贪人贪了就会走向世界，对，就这样，其实可以这样的。
可以这样去推理过去。嗯，还有也是一种信心的试验。那本来上帝就一直在将他的这个神迹伴随着他们，上帝所说的话难道他们还不相信？所以上帝也是一种考验。你还叫你不，既然叫你拿多少就够你吃了，你为什么要多拿呢？对，你对上帝不相信。对，我再说一个，就是说这个信和信这两个单词上理解的也不一样。为什么耶和华神在出埃及的时候总是说你们这不信的人，对吧？你们这不信的人怎么样，对吧？但是我们今天呢理解的信呢，跟他们现在今天基督教理解的信心是信什么东西不一样了。我们今天所理解的信什么东西，就信这个事儿，不是我们今天基督教所理解的这个信什么东西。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耶稣啊？对，你信不信福音啊？他问你说你信不信这个事儿？对，但是耶和华神在这个不过旧约新约也好，他说信你信不信这个事儿是吗？你信这个事儿，你为什么不去做啊？他说的是这个意思，你知道吧？你信这个事儿，你为什么不去做呀？对，信是要行动，对吧？嗯，对不对？所以说耶和华神的定义跟我们今天的定义，它是完全不是一回事的一样。现在的定义是字面上、单词上，嗯，耶稣要我们的信心就是要行动证明展现。对对对对，所以说定义不一样。所以说他们当他们读出埃及的时候，他们读不明白了。他们没法理解，因为他们会这样理解。那么神带领他们出埃及，他们每个人都经历过神的神迹，对不对？对吧？大海劈开，对不对？吃马拿。那么对于他们而言，是不是都信这个事了？如果按照今天的定义的话，都信这个事就得救的话，那么这六十多万人员都得救。对吧？如果是信这个事儿的得救的话，他还得去走。对吧？但耶和华人说的嘛，你们不信我，你们为什么每次试验我？为什么没试探我？为什么每次都不信我呢？他耶和华神说什么？你们总是什么？我跟你们说什么事你们不听，说什么事你们不去做，然后去违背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然后神说你要准备你的碗吃，别多拿，人就多拿，然后发臭，这不一样吗？他发臭了不就说嘛，他不信嘛，对吧？他说明什么？不听从神的话语就不信嘛。对吧？他所以说神是这样定义的。所以说今天我们基督教把这个因信称义这个信字给修改了，这就叫做偷梁换柱，偷换概念了，对吧？所以说根本跟那个跟这个圣经里边的信你达不到的话，你这个事儿你都理解，你连信这个字定义都错了，你还想圣灵重生，那更不可能了，对不对？怎么可能呢？我你一来我告诉你，你信这个事儿得救。已经是千家山点了，那已经没有了吗？已经都是走你的那一套路线了，那还怎么可能生重生呢？怎么可能呢？是不是？对吧？所以这个能给推理出来了，所以说一环扣着一环，然后其实都能把他们这些事情能看清楚了，也是我们今天我们在教会里面所看到他们为什么有这样的行为，为什么有这样的这种展现，就是因为他们从来没有信过。以神的定义从来没有信过，对吧？基督定义他们信过，但是以他们自己的定义他们说他们信过了，是吧？所以说我们说话也就跟他们说话也对接不上了。对，所以在新约的时候耶稣也说了嘛，耶稣那说呼召的人都选上了神，其实这句话就是耶稣已经知道他要来的那一天有很多的人都不信，才是他才说出这句话，呼召的人被选上的人少，呼召的人多，选择的人少。眼见灭亡的路是宽的，进去的人也多。眼见永生的路门是窄的，找的人也少。耶稣不是那里不是早早的预言嘛？如果耶稣说的话都不是真神，那他还写在这里干什么？对对对，啊，是这样的，是这样的。然后也不是有人问什么主啊，得救人少吗？对，你们要努力就是天国。当那时有许多人想进去，确实不能。很多人会说，主啊，我不是在这给你吃过饭吗？不是在你喝过吗？主说，你是个恶人，我从来不认识你，对吧？也不可能是窄门的。你窄门，你今天那么从无神论到有神论，这是很大的宽门，从无神论到有神论，对吧？因为这个事情上，我跟你讲，你全世界人都可以相信神存在，实在不行再加耶稣二字儿，对，跟拜偶像它其实没有实质本质区别。所以以前我读耶稣所说的这些话，
我都不知道是怎么回事。所以现在明白这个真理以后，就知道了。其实耶稣就是那都是预言书，都是他已经早早预言到幕后要有这些人走向走向灭亡的路是很多了，很多人要进入灭亡的道路，找这条窄路的人是很少的，得救的人是很少的，都是耶稣所说的嘛。你看在创世纪十五章那里，你看耶和华应许给亚伯兰他的后裔要成为大国大族的时候，以撒还没出生他就已经说了，你的后裔也有必要寄居在别国的手下，在那里受苦400年。你看他都已经预言，那是在旧约他都已经预言以后要发生的事情了。那到新约，那耶稣不是照样一样说了这种话吗？那到那个时候，必有许多人想进这个门，却是不能的。呼召的人很多，学生的人很少。他已经旧约和新约，他已经明明的告诉我们了。其实故事嘛，我都说我规律上，他不断的在重复。他不断说，然后呢，我再添加一个点，就是说，在这时候呢，我们刚说了基督徒四大凭据，生存的人四大凭据，然后呢，我们区分那个撒都该很简单了，不是理论派嘛？我说理论派嘛，他只是在这个地方，他只是在这个外显，他只是在外显里面就一个环节上，他能彰显出这个跟别人不一样，他带有能力，这是理论派里面的一个这个事情。他只是在外显里面其中的一个板块，但是我跟你说，信息、信心、果子、价值观，对吧？这个神遵行神的旨意，赞美祷告。这些东西还有十家先知来辨认都没有了，他们只是在这一个点啊，所以说没法，四大凭据里面在其中一个点一个小点里面，你想想了，根本就也很好分辨他们，其实，也是很好分辨，对吧？基督徒四大凭据也是很好分辨一个人了，对，所以说也很快，这么刀很快，假先知其实他再发预言对不对，你还会再看到。所以说这样就能判断出来，就像密码一样，总共四位就输了一位，一人永远打不开。对对，是这样。这个就能判断出来了。所以不管是因为撒都该很简单，他们什么都没有，撒都该说什么都没有，对吧？他们圣灵都否认嘛，对吧？传统教派的撒都该否认圣灵了，你就不用想了，对吧？这个是什么？信息上就匹配有错误。你比如说圣灵都否认了圣灵真实存在，对不对？对吧？理论派就在这个里面，在这里面有个外显，其他也都没有。其实把这两个一分辨出来，也很好，也很简单分辨一个人，是吧？能这个清这个能看清楚吧？对。所以以后分辨撒都该法利赛就不用担心分辨不了。因为他们没有就没有，他们没有东西。因为一个再有能力的人，你说的话语，你像你的价值观、思维逻辑，你怎么隐藏？就好像有个先知对规定说，你以后成为大老板啊，以后成为大老板，你好好说好赚钱，以后比谁家用，对不对？你说的话吧，你想说他都是一个爱世界的人，一个爱世界的人去发这样的预言，他发不发？其实，对不对？就能判断出来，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他。太简单了，判断什么？因为神不会，他会让你追求神，他不会让你追求世界，对不对？好，还有什么其他问题吗？看一看。有没有？没有。好，谢谢。好，把那帮子按死吧，按住，关闭。直接暂停起来是吧？不是，直接按到红色关闭行吗？红键关闭。